王东林，陈忠信在桥顶用牙签身份威胁我，是你家讲的，对无？牙签是无辜的呢，因嘛对不起你哦。你安尼做，会回避做陈忠信的目标，你安尼害着牙签，你知无？啊？你是？我讲什么？要弥补错误？你只是想要解救你家己尔啦！我当然知影亚杰是无辜的，那不是逼不得已，我无想牵连着伊。因为陈忠信一直爱你个安杰死，我刚刚用这秘密换你换命，结果我小失算啊！陈忠信不管怎样，就是要把你两个毒掉，所以最后我才会走去现场，想要用我的命。被拖下，我希望陈忠信一卖亲手毁掉，一颗心崩会掉。所有结果，只要你拢知影。所以你了解，你对陈忠信来讲，只是一个基地。你切心嘛，想要回头跟我合作，表现你的心机。不过你这半期也是点着去啊，因为对我来讲，在我面头前只是一个不能不法度相信的乡民赌鬼。对啊，讲实在，我若真正要耍这种把戏，我应该要讲合作的人是罗在兴，绝对不是你。你记，你已经离开永兴集团了，你所有职务还佮股份，拢已经予解除啊。我未来计划，你是当出什么难？看起来也阁唔知道。我申诉反冻结令，换于裁定，原本属于我百分之七永兴集团的股份，同款伫我名下，所以卖叫是讲我无你的份。哎，姐啊！你真正厉害，连这步你拢想好啊！袂反正，除了大家同心以外，我别来方法。就算董事长，我都谅解过。兼顾股份，就是我会当保护永兴集团上好的武器。姐啊，总共一句啊，我要找你合作的目的，就是我想要跟你做伙。甲陈忠信黑旗投顾安好多，甲黑旗投顾安好多，陈忠信就是靠黑旗投顾的资金支持，才发到伫有信集团的背后变鬼变怪。你安尼做，对当甲陈忠信上厉害的手，甲斩断。姐啊！你应该真清楚，我为了保护安杰替董一清，我早就不要紧我家己性命。你凭什么认为我相信你就是我的操盘手？杰啊，我相信你的能力，绝对查得到。我嘛唔惊你查，我讲这话的目的，就是要你知影，无人比我清楚黑旗投顾。不要资金流的细节，安杰，你给人好一礼拜时间，我一定要证明，我有要继续在陈忠信站江边的决心。杰啊，你敢愿意跟安杰同款，给我一遍机会？我嘛，给你一礼拜。七天之内，我袂要开你的身份。也毋过，我会甲你定条条。若我发现你有任何可疑的所在，我马上献牌，做一摆，斩断你所有计划。
着，安尼就有够啊！姐啊，请叫咱未来合作愉快。咱这到今嘛，还是不管两话，这我当了解。我袂怪伊，等我弥补所犯的错误，等你落架，不要过去这么平静的时阵，我希望我有机会，一旦用我真正身份，陈明玉，甲安杰重新认识，李哥，到迄时阵。你俩替我讲句要好话啊！爸，是的啦，你莫生气好不好？我哪会袂生气啦？啊，你伤势还袂好呢，你着安尼大主大义，啊，提早办出院。你安尼哦，我想起你失踪一天哦，我呢四界找无你啦，啊，我呢感觉足惊的呢。啊，你这人到底是在倒位啦？爸，你放心啦，我真平安啦。医生有讲，我恢复得真紧，工作好好照顾，在咱四界行行。我来出院啦。是我走出来，看到一位真重要的朋友，伊人淡薄不爽快。哎，人无爽快哦。阿公不要紧啊，公需要我替伊安排医生啊。哎，阿你叫伊了较加油的呢，啊。爸，多谢你，真正唔免啊。林刚，林刚若是有机会哦，我要带伊转去，介绍恁认识。哦，好啦，你啥物时阵要转来？我看我转去啊啦。爸，最近你嘛真忝。你较早等去休困嘞。啊，好啦好啦好啦。啊对了，你的工作哦，个个较注意嘞。卖靠这，你少年就无要无紧。你辛苦哦，有领导会听当哦，爸爸拢真烦恼啦。啊，你若无想要烦恼，就较乖较听话啦，啊。爸，我知影，我会听话。爸，拜拜。你有听到吗？这就是亲亲爸爸的声音。你有听到吗？美姑，伊甲你同款，人拢足好。伊真正是一个真爱好心的爸爸，甲阮爸完全无共。美姑，我希望。伊能真个得到真正白家亲情，所以美姑，你要帮伊清册，甲伊收哩。我相信，我相信，伊一定真爱你，真疼收哩。我是这个时阵。就来介你好好当事会，就真是是用权势来学校压力，你得多会有人供应阿伟。这东俊这件代志，你讲校董这嘛不是讲话无得有诶，对无？啊，你若是讲当事会，迄嘛是要经过一挂程序嘛。无你看，你讲信评会调查了后，东俊就会当行业清白啦。既然无这个心，是安怎要跟我斗三工嘞？和董俊讲出伊的愿望，然后家己拒绝泼伊的冷水，伊伫学校被泼的垃圾水，佫无够侪心，是安怎要来创敌人啊？创敌人，
我只是要你稍等一下而已。等？是要等到什么时候啊？今晚我来出门就一危险嘛！你不是同事者，你无法度了解这款的痛苦。啊，不过我真正不知道这款惊吓你这要过多久啊！我们来无了解你的痛苦啦，咱今麦就是爱报警，啊，申请保护啊！针毛拄在你的身上，你唔知影痛。讲到底，你就是大细心，前世比我较重要。我是在讲啥啦？恁拢是我的囡仔啊！我跟恁爸爸对你嘛是最要紧的，要闹什么大细心啦？对阿姐，爸妈对你好，我那快点干啦，你莫白输啦。爸，我阁会记，之前你找我甲东君去吃日本料理，伊发现我无解雷梦。你就反复服务先，后边的菜都卖加雷蒙。迄个时阵，我真正感觉我的爸爸就疼惜我。你看袂当，在我上无助的时阵，出来挖苦。爸爸当然是你的挖苦啊。啊，不过我今麦就需要你出来挖苦啊！我今麦是在跟你讲，我跟东俊怎么淹死啊？啊，不过。你说连救生圈都无愿意当给阮，这不是大细心是啥物啊？我拄则不是讲过啊？我不是无要斗三工啊？我这些你是煞煞去拢莫讲啊啦！常常古有拢讲咱是一家人，也毋过我即马真正的感受是，我互阮放生。你敢知影？今日杜光了甲我对杀的时阵。我看到伊手举刀甲我刣，我叫是讲我真正要死啊！就伫我上绝望的时阵，有人伸手救我。恁敢知影是啥？是陈忠信甲伊的朋友。伊出手甲你救，一定是有目的的嘛？你看你之前不是嘛捌接到伊的计？坦白讲，我嘛无希望救我的人是陈忠信。不过上解好笑的是，明明。咱是亲人，啊！不过在我拄到困难的时阵，恁却是选择保全家己，甲我切合你。爸，讲来讲去，你就是惊得罪你的 partner， 惊你的造证计划失败。原来在你的心目中，我这个查某囝永远是排最后一名。你再讲一遍。讲一百遍，我嘛无咧惊。在你的心目中，我永远都是排最后一名。我认为咱先开一个记者会，把这所有代志做一摆讲好清楚。拄到这种代志，绝对袂当过点点，无讲话，安尼领导会讲感觉讲你承认啊。千万别当有大将，有这种想法。你俩成功开记者会真简单性，无用心集团的背书，阮只不过是普通人，啥物插阮啊？这里免烦恼啦，为着下届，我有我的人脉，我会办办。你敢真是确定，遐人会来斗三工？之前因为你是用心集团董事长的嫡族，是阮爸罗在兴的左右手，所以。因爸家的对你好是正常的，啊，不过即卖嘞，你啥物拢唔是，唔然互阮爸太早啊，连永兴慈善基金会理事长的身份嘛无啊。即卖这个社会是靠身份甲地位在做人，你无身份地位，遐记者你敢话会叮当啊？咱即卖爱试看卖嘛？试看卖，阮爸都讲伊无法度啊，是不试啥物啊？阿姐啊，我甲。我上，不然我都先卖掉了你，我来找。